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万一有一天，我是万一。美好的一天从你的第一个微笑开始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在我的家乡啊，重庆的万州，一个长江边上的一个小城市啊。重庆呢属于山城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对面的就是一直都是山，山山水水的一个小城市啊。住在这里呢，是属于那种生活节奏比较慢、比较安逸的一个小地方。嗯，干嘛嘛，阿彪，阿彪，嗯，嗯，在家里好不好玩？嗯，嗯，自己去玩会儿啊。嗯，哎呀呀呀呀呀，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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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你找我玩啊？啊，自己去？哎，阿彪跑得比我还快，来了来了。哦，快进来进来，阿彪。哦，快递弄的呀。嗯，这是给阿彪。这是给阿彪。全是阿彪的。买的。小零食，哈哈，全是你的。嗯，来来来来来，哇，哎呀，高兴着了，你看到，说起全是，他就是高兴的。哦，哎呀，快，什么好吃的，阿彪？来，我给你打开看一下。这是什么好吃的？打开吃，哎，坐下坐下，哎，坐下，我你看，别说去给他买吃的，好，行了行了行了。啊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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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好，这阿彪这，哎，哎，要打开吧，要打开是啥子？要吃的。你看嘛，好好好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吃了是要是要，好，你把喊出去。来这儿，阿彪，坐下，先坐下，等着。等着等着，哎，你看看给你弄好吃的了，啊，你看正在给你弄好吃的，嗯，淡定一点，嗯，淡定一点啊，牛肉罐头，哦，他喜欢吃那个，这阿彪的牛肉罐头，哎，牛肉罐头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饼干，哦，这是修，是这个鸡肉饼干。饼干，对对，有，嗯，有几包？嗯，先把这个饼干给他吃一点吧，你看着急。好，来来来来来，过来，先坐下。坐下，淡定一点，阿彪。对，坐坐。过来，坐下。哎，等是怎么等呢？哎，等，哎，乖，就要乖嘛。好，吃吧。好乖。像你对他们的你看他是待会儿激动的很呐，听不懂话，等吃吧，好冷的，今天啊要来两个朋友到万州来啊，是我以前在广东的同事，然后他们一会儿就到高铁站，现在我开车去高铁站接他们。到了，这里就是我们万州的高铁北站。我看看我朋友在哪里啊？他们刚刚出站，说是在马路边等我。
在这儿啊。哎呀，这舟车劳顿了啊，上后边，上后边，上。哎呀，我靠，就坐后边了啊。你那个啊，我的阿彪啊，阿彪在家里啊。走了啊。哇，车子好，裤子变成长了。先把朋友们送到酒店休息一下啊，然后我们就开喝了，就开喝了啊。这你的视频内容吗？对呀，记录我的美好生活。看看，哇，今天的云很漂亮。嗯，很漂亮。现在我们又来到了万州的烤鱼发源地啊，万州烤鱼新年新广场，这一排过去啊，都是烤鱼。说实话啊，烤鱼呢从万州啊走向了全国，但是其他城市的烤鱼呢我也有吃过，也不错，但是比起我们万州这边的做法啊，我觉得这里的味道更有特色，味道更好。今天就带我这两位广东来的兄弟啊，品尝我们家乡的美味。坐外面吧，坐外面。他坐里面的。他坐里面是吧？看看，这么多吃烤鱼的啊，在外面，在外面。对，我妈妈也到了。Hello， 阿姨，哎呀，好久没见，你又年轻漂亮了。哎，大姐，坐。坐，景总坐。坐，好嘞，坐。嗯，我这饮料不有，我们喝酒。Hello， 你们喝酒。Hello， 还玩是顺便的啊？你看，还玩是顺便的啊，你看还玩是顺便。你那个枪是个啥子？喷啥子的？嘿嘿嘿。看到了吗？这个里边就是在烤那个烤鱼，用这种铁板夹子夹着，鱼就在这个火炉里边。这个炉子够大吧？应该可以同时烤下20多条鱼吧，应该没有问题。煮了一下下面的味道哈，很爽，我要加了个鱼皮啊。朋友们，这就是我们正宗的万州烤鱼了啊！刚刚大家看到的这一份啊，鱼香的味道啊，这种烤鱼呢不辣，这一个啊，泡椒味儿，这个就比较辣了，属于那种麻辣鲜香的那种感觉啊！来吧来吧，来一起干一杯啊！欢迎远道而来的朋友啊！来，坐着喝啊，来，来，欢迎啊！重新再来，我们在这儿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